一插电跳闸，让它挂上去，挺少。好。放白放了几个月？放的时候你用的什么水？这是水果的。纯净水，净水机见过的，这个锅不容易坏了。用这水还好啊，它这堵了它不会跳闸，知道吧？这里边坏。有电。不够了。那个看起来还挺新的啊。哦，要用了，坏。忘了啥毛病？这自来水用完以后水也不放，是泡的里边。这修家电的还不好找。家电便宜，养活不了这些人。是。你摇摇它漏不漏电？放几年了啊？放了多少时间？大半年吧。6天，走到0这里说明短路，往这个越大数字越大，它这个越往这个数字大的地方跑，这不漏电。这个是多大？正常这个155应该115度。好吧，不锈钢容道，焊锡粘铜和铁。哎，显示器能不能修了？可以修。它的那个电脑上都用着了，然后就像烧了一样，就是只显示几种颜色，没有画面了。几种颜色一直跳？对，红的、黑的，还有啥颜色？蓝的。你现在确定你主机好的坏的？对，主机是没问题。你换别的显示器试了没？换别的显示器就可以。哦，那就可以修。对，可以修。大概拿过来检查检查，看是啥坏了。看工作的大概。看50万左右能不能修好。我知道。嗯，好嘞，得找人修修。有工具开始剪，会松我。玩那个看那个。这最快的。有电吗？安装坏了，过来你就修一修。刚刚好，听着。去那个五金店买点除垢剂，倒到里边煮一煮，就从那倒出来。要不然你排水孔排不出来，只要全水垢边对。好了，给50份。好的。小区里边净水用过的水啊，净的水，不要用自来水。